话说最近 Levi's 跟 Nike 的联名真的是有震撼到我的，其中一套的单品啊是 Canadian Tuxedo， 而 Canadian Tuxedo 这个词代表着什么意思呢？这次的联名叫做 Blue Arc County，Blue Arc 就是为了迎合这个宣传片而设的一个虚拟小镇。你可以看到影片开头就是一个小孩子在送报纸，甚至是有 WNBA 明星 Paige Becker 的客串在里边。在影片里面出现的所有单品啊，应该就是这一次他们联名系列的单品来的。不过目前为止，我们依然还是没有看到完整的整个系列。那么 Levi's 跟 Nike 联名当然是少不了鞋子，而这一次他们是以 MX95为主，刚好今年2025年就是 MX95的30周年，他们一共发了3个配色，有蓝色、白色和黑色，都是以丹宁材质为主。这件外套用的是 trucker jacket 的设计，有个小翻领，然后衣领也是偏大片的，整体看起来会比较偏复古、比较 boxy 的剪裁。外套的胸口和背后就有这一个 Nike logo 的刺绣，而且他们用的是 chain stitch 的工艺，所以让整个 Nike logo 看起来更复古，然后放在这件牛仔外套的时候更加没有违和感。虽然说 Levi's 跟 Nike 的联名啊已经不是第一天的事情了，可是这一次我觉得算是他们首次用比较直接的设计语言，但同时也是有网络很多人反映说这次的联名好像没有什么诚意。有时候品牌之间的联名啊，他们太过复杂化了，有一点 try too hard 的感觉，反而这一种很经典、简洁有力的，是有一点让我焕然一新的感觉。Less is more。裤子的话，他们并没有说，也并没有写是什么型号，但穿起来整体是比较偏宽松的，而且这一件牛仔裤是 Salvage Denim， 一样的，它也是有一个小小的 Nike Chain Stitch 的刺绣，然后是放在左脚的前侧，然后在腰围有着一个 Levi's 的标签。